本节目已开通迷彩虎 APP 微信微博，敬请关注。大家好，欢迎收看第295期迷彩虎军情，我是你们的忠实战友虎妞洋洋。近日，在2017年中国国家海洋科技展上，中国航天集团展出了一款新型无人战斗舰模型，吸引了许多人的目光。那么究竟是什么特点让其备受关注呢？今天洋洋就来和大家聊聊这个话题。这款名为D3000的无人战斗舰是此次为数不多的军用舰艇展品。虽然航天集团设计舰艇怎么都有种跨界了的感觉，但从目前的资料来看，它可绝不是个样子货。D3000战斗舰采用了目前海军水面舰艇中并不常见的三体船设计。所谓三体船，是指一艘舰船拥有三个相对独立并列的船体，并由上层甲板与主要建筑链接的船体造型。说不常见，是因为在海军水面舰艇中，更多的还是传统的单船体设计，其在吨位、建造技术、成本、舱内空间等方面都有一定的优势。而相对来说，三体船的低阻外形则让它拥有了更好的穿浪性能，使船只可以轻松飙出很高的速度。而由于船体的棱角结构较多，因此相比传统舰艇更能有效折散雷达波，达到较好的隐身效果。当然，由于上层甲板的宽度是受最外侧船体间距决定，这个就意味着三体船能拥有较大的上层甲板空间。目前在三体船的应用上，最为典型案例就是美军的独立级滨海战斗舰，满载排水量2800多吨，在美军中算是小家伙了。但军方就是对这个小家伙寄予厚望，要求它既要能飙出45节的高航速，还要拥有4500海里的大航程，同时隐身性能要好，并能通过快速更换模块来执行反舰、反潜、扫雷等多种作战任务。不过想法是一回事儿，可实际如何那就另说了。独立号在服役后，美军尴尬地发现纸面数据很好很强大的滨海战斗舰貌似没说的那么牛，这2000多吨的身板自己出远门实在费劲儿，而看似占尽优势的多任务模块更换时间却出奇的长，结果就是花了大把银子造出来的战舰还没玩熟就成鸡肋了。更闹心的是，这款堪称科幻的舰艇却连咱家的1400多吨的056护卫舰都打不过。微信搜索迷彩虎，关注后回复科幻战舰了解背后详情。那么问题来了，既然美军自己都嫌弃这种装备，为啥咱还要研究呢？其实吧，这还得从中美两家对装备不同的用处说起。美军抓心挠肝整出来的滨海战斗舰，其最初的作战构想就是用来抵近封锁敌军港口，摧毁敌方重要的港口设施，说白了就是将阿里伯克一类的大家伙用在刀刃上。而堵在人家家门口恶心人的活儿就交给小家伙，就算不小心玩脱了也不会很肉疼。但咱D3000的用处则是用来作为海军主力舰艇的补充存在的，既可以配合咱海军的一众056组团巡逻，也能独自承担一定的近海作战任务。但别忘了，D3000是一款无人战斗舰，你可以把它理解成是海上的彩虹无人机。无人平台的好处在于它可以先行深入危险海域执行侦察或者作战任务，替大部队去前线肉针，也能顺带收俩人头，就算被击沉，损失的也只是装备。就算是执行类似滨海战斗舰的那类封锁海港的任务，这类无人平台也拥有极高的性价比，起码不会像滨海战斗舰那样拉着水兵去喂鱼。况且别看D3000是个无人平台，但看看它的火力就知道，这货绝对是解放军的真爱。从目前的设计数据来看，30米长的甲板上布置3门1130近防炮，中段有2组4连装反舰导弹发射架，在舰身两侧还各有6管鱼雷发射器，这配置真的突出一个丧心病狂。你要说它是迷你版武库舰，貌似也没毛病啊。当然，宣传展品往往都会浮夸一些，但对于我军而言，利用无人战斗舰执行特定作战任务，的确是个经济又保险的选择。就像咱当年构想的利用022导弹艇执行狼群战术一样，未来此类无人水面舰艇的装备将成为近海防卫中以小博大的极佳选择。就算是咱海军真的不需要这种装备，但对于某些手头紧却急求装备的国家来说，它绝对是天大的诱惑呢。甭管让伊朗放在波斯湾，还是让巴铁买几条放印度洋边上，对于附近的路人来说，心里多少都会哆嗦一下的吧。当然了，这东西那绝对都是防御性质的，大家就放心好了。军事科技的发展推动着装备的进步，但在冰冷的武器背后所承载的却是对中国和平崛起的实力保障。节目最后推荐一款看新闻能赚钱的 APP 作为福利，每天没事儿打开浏览新闻即可获得金币奖励，金币自动兑换现金，超过30元可提现。
现在注册还送2元现金红包，您还可以邀请好友帮你赚钱，每邀请一个好友，除获得2元佣金，好友的每次阅读将送您20金币，好友越多，金币收益越多。大家可以到手机应用市场搜索"玩头条"，开始看新闻赚钱之旅。